冬天马上就要到，也不给我买件棉袄，自己天天穿皮貂，快要冷死了。有这么冷吗？听错了，你再唱一遍。冬天马上就要到，老婆的皮貂还那么少，趁时间追一超，别把你自己冻着。我一套睡衣就够了，睡觉也不用换掉，要回家我就戴手套，要去买菜就选裤脚。我真的太难了，哎呦我的妈，太难了，哎呦我的妈。我都很向往春梦外的天空，还在南方等我下山的我的人叫小罗。我左手一式太极拳，右手一剑刺身前，早退这招叫清泉，破轻功飞燕。我七星一马力破天，一身正气荡人间，出八两我心愿，老师傅再见。人法地，地法天，天法道，道法自然。是我什么家的人？我左手一式太极拳，右手一剑刺身前，早退这招叫清泉，破轻功飞燕。一张小方桌，一个身影从容的忙忙碌碌，一双手让这时光有了温度。太年轻的人，他总是不满足，执着的不。Snow in a one-horse open sleigh.